明白吧？大家好，那我们一起看一下那个 HSK 标准教程三级的，那估计要玩 HSK Level Three 版了。嗯，第十二课，看、啊，兄弟，题目就是把重要的东西放在我这吧。把什么？重要说么？一级的，得什了对，东西说必，必须？啊，一级的必须我了，放在说，放啊？差的、差的了？ 在干嘛，我爱也做的嘛，爱的那嘛他来不呢？以及个必须爱的嘛呗，他来不。日生，给下面的词语选择对应的图片。阿妈背他的明年我包那盖棉袄，对没？第一，护照，护照 f a s t b o o t 护照 f a s t b o o t 黑板照点包，黑板照点包。 行李箱，行李箱可以扫诶，行李箱可以扫诶，太阳内，太阳内画水的，帮诶，帮诶，护照黑板行李箱太阳画帮护照黑板行李箱太阳画帮第二。 ရှမ်းရှပန်းလည်းအောက်မှာပေးထားတဲ့သက်ရှဲဒီရဲ့အတုံးရှိပစ္စည်းတွေကိုနိဖို့နေရတတ်တဲ့放在什么地方地方找နေရအဲ့တော့ရှမောဒီဖန်းဆိုတော့ဘယ်နေရာဒီမှာထားတတ်လဲပေါ့အောက်မှာပေးထားတဲ့ပစ္စည်းလေးတွေကိုနင်းဘယ်နေရာမှာထားတတ်တဲ့လဲသူက exam မှာပြောမှာဆိုရင်တော့ champi champi ဆိုတော့ခဲတံလေးမဟုတ်ခဲတံကိုဆိုလို့ရှိရင်တော့桌子上什么物馬ထားလိုက်衣服影機ကိုဘယ်မှာထားလိုက်ဗီဒီယိုထဲမှာဆိုရင်တော့柜子里ပေါ့နော် 照片照片本子說呢掛在牆上哪樣某碼切的啵呢帳包帳包把閃一個背拿貼了帳包帳包背拿貼著壓了帳包放在桌子上了哈了放在櫃子裡了丟替裡燈內了哈了雜物都燈內了的某個庫貼的年裡面啊攏丟了呀的庫照 passport passport 的放在心裡上啵呢 放在里呃行李箱里里面，所以喏，呃可以装一些衣物、车类、哎、不喏。笔记本电脑、笔记本电脑呢，所以喏放在放呃放在什么车里？笔记本电脑桌子上呢，所以喏桌子上不喏是不我们拿茶几啵喏。Hello，李铁们，课文 tax tax，我们这个上看生词喏。太阳，太阳算内有表了。太阳，你西算很老拍，生气算。 谁说的？生气谁说的？太阳先升起，太阳先升起。第四，神理箱可以上 A，神理箱可以上 A。自己在股股股股蛋，自己帮不安帮不安帮把股票啦，那 A 股票啦。行李箱自己帮，行李箱自己帮。第七，发上发上啥的？e r 社会对世界发上。 下背对西的护照八十五，七分扁担的，七分扁担的，呃，另一码是那啥扁的，我喏，司机 driver，司机 driver 发现护照七分，司机发现护照七分，司机第十一，张 G Y N 张张船停飞了，大哥，对面停飞了，那停油了，好不，停飞了。 画什么学的？画学的需要二么、啊啊？需要二么、啊？黑板照电棒，黑板照电棒，讲话需要黑板，讲话需要黑板。好、哦，继续看课文了。他多少标点？再加 A 嘛？今天听力哦。 Sorry，少练点小干点自家表嘛，喏、no?。今天今天内的太阳说你个从啊嘛，西边说啊，那怕嘛，出来了嘛拖哪边啦？天内你啊那干你拖哪边啦嘞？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嘛？天内你啊那干你拖哪边啦？怎么了？爬路嘞？你怎么这么早就睡着了？你你啊怎么爬路？这么说天老早说说了？ 哦，年八路的老说说不呢就要睡觉了。说睡觉个爱的哩喏，哎喽，年八路的老说爱打雷不喏，以前哎人家都要十二点以后才睡觉，哎人家三了奶以后说闹白，哎喽生了奶就妈，不喏，才个妈，哩呢哦，呃十二点以后才睡觉说生了奶就妈，爱打雷不？我明天俺们那天八点说是哪一个，叫我白是哪一声音白了不？啊？ 要到公司，公司说哥们的，要到公司说哥们的，有要要妹。他们 <laughs> 那边现在属于没哥们的一要要幺有事吗？给啥线路了？经理说闷的，咋个生气了？谁说话皮？他告诉我，端我好，漂明天我们那边八点不到，现在有没要。幺以后那谁就别来了，没来了呢。那边现在有幺幺妹，老师没拿了呢，哎喽，那边西没有。 老爷，老子他们六六不，我不要来打我。喏、啊，今天太阳从西呃从西边出来了吗？怎么了？你怎么这么早就睡觉了？以前都要十二点以后才睡觉，我明天八点就要到公司，有事吗？经理生气了，他告诉我，明天八点不到，以后就别来了。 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吗？怎么了？你怎么这么早就睡觉了？以前都要十二点以后才睡觉。我明天八点就要到公司，有事吗？经理生气了，他告诉我明天八点不到以后就别来了。第二再加 A 嘛，我要按下没？ ສາການະ小林呢ເວົ້າວ່າ沃要ງາຢ່ເດຄ െയി ງກະເນຊົງຈິນລີຈົງແມນເເຈີເນຊີ້ກະຕົວດີຊີ້ white <noise> ຕີ້ສວາອະປຽນບໍນໍຕົວມາສ່ອະປຽນສວາອະ away ວູເວົ້າລະນໍອ່າປ້ານຊິສອາໂລເກີຊາເນອໍລະງາອ່າອາໂລເກີຊາເນບໍຕົວຢ່ໄດ້ບໍນໍ main ທຽນເດ飛機ມັນນະ飛林ເນງງາອາໂລເກີຊາເນຈົງແມນເເຈີເນຕົວຢ່ໄດ້ບໍນະດາສວຽນເດ沃ປ້ານນິງານິນໂກປູໄວ້ດໍມາ 把衣服说啊，我裹，按几对裹，放啊，他的刀杆比较提的呢，他说放到行李箱说了，说咯。 开上 A 车过不？喏，开 <noise> 诶，行李箱里爸说俺那个姑婆了嘛说，我这可以上 A 车台北美丽不？什么时候回来？北京变了嘛嘞？一个星期就回来，一个星期说台北喏，一到台北可能也不那就回来，台北属于在那边？啊，一个星期以后才回来啊，在那呃，台北加兵马变了嘛啦？以后说兵马的，喏，才要嘛？哎呦，台北加兵马回来变了嘛啦？你要自己照顾好自己，你。 你还叫下面自己做哥哥哥，照顾谁个有晒的？好啊，刚刚阿罗、啊、照顾好谁，刚刚给有晒过哥哥哥，你刚刚给有晒过侬？你要自己照顾好自己。我已经阿 bb 给谁逼了？你准备准备谁变身了？ 准备好耍，变鲜肉、皮蛋了，吃呃好吃的哦，sorry，好吃耍沙糕呢，好吃和喝的了，好吃沙糕哪呢，到底哈的，沙梅哈到的哈，沙梅哈的我呢变成些，多备备，你姑姑姑在家可以吃一个好不好，明。 我已经我比比把我我的户呃我我的照片在 A A 宝里，呃放在你的包里了。我你一天退他 B B 多，我的宝你一天退他 B B 多，不一样咯。嗯，啊我我要跟钟经理去外地办事，明天的飞机。那我帮你把衣服放到行李箱里吧。什么时候回来？一个星期就回来。 啊，一个星期以后才回来，你要自己照顾好自己。我已经给你准备好吃的和喝的了，好吧？我已呃，我已经把我的照片放在你的包里了。我要跟总经理去外地办事，明天的飞机。 那我帮你把衣服放到行李箱里吧。什么时候回来？一个星期就回来啊？一个星期以后才回来？你你要自己照顾好自己。我已经给你准备好吃的和喝的了，好吧？我已经把我的照片放在你的包里了。第三，在机场机场转李永贵，哦、啊，在机场李永贵骂我呢，周明呢？小刚呢？票嘛？周明要、啊？你怎么才呃你你？你 နေပါနဲ့ဗောနော်စမောဘာလို့ဆိ拉拉ုင်းလိုက်သော်လာလာလေနေစမောဆိုင်းလိုက်နေဘလို့လာပါလေဗောနော်တွေ့ဘူးជីတောင်းပေါ်มาတယ်จုံจีนလीจုံမန်နေเจอร์ဗောနော် లై ជីဆောင်တာလုဆောင်သော် లై ကလာလာလေနော်ជីဆောင်သော်လေယင်ခွင်အဲ့တော့လေယင်ခွင်လာတဲ့လူရှလမ်းပေါ်มาတဲ့လမ်းပေါ်มาရမှာ what's i fashion သော် fashion သော်တွေ့ရှိတာ what's i fashion သော်အဲ့ချိန်မှာတွေ့ရှိတာ quan ji tai fu ကြောက်လော passport ပါလားဘုမေ့သွားတယ်ဆိုတော့ကို လေရင်ခွင်းလာတဲ့လမ်းပေါ်ရောက်မှတွေးလို့ပေါ့နင်းစမောဆိုင်လာနေဘာလို့မလာသေးလဲပေါ့နင်ဘာလို့မရောက်သေးလဲပေါ့နော်အဲ့လိုပြောတာအော်တောင်းမှပါတယ်ပေါ့တောင်းမှနေကြငါလေရင်ခွင်းကိုလာတဲ့လမ်းမှာရောက်မှ pasport မပါလာတာကိုတွေးလို့တီလို့ပေါ့နော် quite ဉန်ပါမင်းမြန်တယ် facey လေရင်ဟာကျုပ်ပဲရောက်ချီဖင်းသွားပြန်တန်းနေလေနော်အော်ရောက်ချီဖင်းក៏ဆိုလေရင်ရထွက်ရတော့မယ်ပေါ့နင်မြန်မြန်ပေါ့နော်နင်းရောက်ချမ်းမင်းမှာပတ်စံရှိလားစကြီး 出发下咧，把古王阿武拎哦，把王阿武送到说不然机场的时候，阿武出发不比咧成了。啊，我才发现忘记带钱包了，我阿阿才发现，对了，忘记说没拿了带个巴拉布钱包说不带诶，阿罗，加了嘛阿武拎，我有来不咧警察嘛，来嘛，要嘛阿对啦，阿不带咧包啦不，个喏。 我看阿记得了，你还是把重要的东西放在我这吧。啊，记吉来了，路那么漂亮，啊。那我一记得，必是有爱一嘛。他他比他美不咯？你怎么才来？对不起，总经理，我来机场的路上我才发现忘记带护照了。 快点吧，飞机就要起飞了。你有钱吗？司呃，司机把我送到机场的时候，我才发现忘记带钱包了。我看你还是把重要的东西放在我这吧。你怎么才来？对不起，总经理，我来机场的路上才发现忘记带护照了。嗯、快点吧，飞机就要起飞了。你有钱吗？司呃呃，司机把我送到机场的时候，我才发现忘记带钱包了。你看。 我看你还是把重要的东西放在我这吧。第四，第四种、啊，我是阿皮得的一个的五，喏，中学老师说啊，力量比较，力量比较小，对，对，对，阿皮得，我是一个中学老师，我力量比较小，对阿皮得，教说准备了学生长大的，我画画说不积岁喏，那不积岁我准备的每次说靠，带下课说啊，担心了，钱阿么带没，喏，阿担心给漏掉了。 靠考单，一单没生根，路标了。每次下课前，靠考单，一单没没生给，我都啊达得会啊，达得把苦，下次软闹着靠学生张大瑞。 需要什么？罗尔德需要带什么？巴拉布罗尔德东西必须的，我现在买一百的，黑板上说等某某买。哦，我家的阿乔丹，阿丹么先跟苏鲁先，那得靠阿丹特的去买。罗呃，大巴拉布罗尔德必须的，我找等某某买一百的，但是多的，每次阿乔丹上课时，阿丹特的去买，总有阿米尔没洗的，学生长大。 အဲဒီကဟွန့်တော့မိသွားတယ်နာချမ်းပီဆိုတော့နာကယူဒီချမ်းပီကခဲတယ်အဲ့တော့ခဲတာပါလာဘူးမိသွားတယ်မိကြတယ်ဇော်ရီဒါကြမလို့ဟောယောညံစင်ချငါနေနေတော့စိတ်ဆိုးတယ် 不是因为他们没带铅笔，不是唔好补，因为这么好补。他们没带铅笔，都都开了，没扒拉拉叫，谁数啦？没好补是皮得，因为这么落，他们没有好的学习习惯，他们都都嘛没有没细补，好的说刚的学习习惯，你那等有的习习。 这没戏路，吧？喏 <noise>，你罗刚刚我们那了来听没说的，啊，今你没洗路，啊，再收一下吧。哎，现在把怕了喽，再收一后把我怕哭我是一个中学老师，教学生画画，每一次下课前，我都会把下次学生需要带的东西写在黑板上。 但是每一次上课时，总会有学生忘了拿铅笔，所以我有点生气。不是因为他们没带铅笔，是因为他们没有好的学习习惯。我是一个中学老师，教呃教学生画画。每一次下课前，我都会把下次学呃学生需要下课、呃、下次学生需要带的东西写在黑板上。 但是每次上课时，总会有学生忘了拿铅笔，所以我有点生气。不是因为他们没带铅笔，是因为他们没有好的学习习惯。